基本变数里面去挑哪一个非基本变数，让它变动，对我的目标函数有好处，改善有好处。所以呢，我决定哪一些要进入基底，然后呢，决定可变动量的同时呢，决定哪一个基本变数呢会 touch 到它的边界，所以它要退出基底，就一个进来，一个退出，维持在一进一出，所以我一直维持 m 个基底变数。那当所有的非基本变数都没有所有的 n 减 m 个非基本变数，它对改善目标函数都没有好处的时候，我们就说这时候是最佳解。这不管是代数求解，或者是现在讲表格求解，或者等一下后面我们讲的修正解析嘛，通通都一样。那我们上礼拜最后也提到怎么把我们的 model 写到表格里面，包含限制式的系数，包含目标函数的系数，然后把目标函数的右端常数或者是限制式的右端常数分别写到最后一行，这边是限制式的系数，这边是目标函数的系数。所以我们上礼拜以这个例子，23x1加120 x2。两个限制条件，然后画成标准式以后，那我们刚才讲过，它最后一行都是摆的是右端常数，所以目标函数呢，我们也把变数移到等号的左边，这边变成是右端常数，形成这样式。接下来我就把这所有系数呢填到表格里面去。所以上礼拜我们最后讲到这边呢，我们把目标函数的系数-230、-120，然后呢右端常数就一开始初值减目标函数只是0，然后呢限制式的系数0.9、0.51。1101，然后右端常数是600、1000，把它写到表格里面去。那这时候呢，初值解呢，一样在前面求解里面，我可以让 S1 跟 S2 来当初值解。那我们刚才讲过，初值解的要求是，它是基本可行解嘛，所以 S1 等于600，S2 等于1000。然后呢，我们希望呢，每一个这限制式呢，它的系数要为1，然后呢存在一个限制式里面，也就是其他的位置要为0。包含目标函数，包含其他限制式要为0，这个呢也只存在这一个式子为1，它为0。好，我们往下看怎么样来求解。所以刚才讲4个变数，我们需要定2个已知，所以呢就让 x1、x2 视为0，再让它上下限，它是变成非基本变数。然后这时候的基本变数呢就 x1 等于600，x2 等于1000，它形成一个基底，所以它属于基底的基底变数。那接下来呢，我就要做模式的调整。刚才讲的，我希望限制式呢去做重排，所以基底变数呢只出现在一个限制式，系数为1，所以在表格里面呢就是它为1，其他位置为0。所以其他包含目标函数，包含其他限制式的系数都要为0。那因为我们刚才一开始是定 x1、x2 为非基本变数，这2个是基本变数 ，x1、x2 是基本变数，所以呢它刚好是这边系数为1，其他为0。所以在第一个步骤初值解出来以后呢，你也不用做调整，因为它自然而然就提供你这样一个开始的计算。这是为什么我们以这个加进来这个中值变数当基本变数，一开始的话有它的好处了，有它的好处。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有这个目标函数呢，我们已经整理好了，所以接下来就有目标函数，你可以看到现在只有非基本变数它有系数，所以我现在就从非基本变数里面呢去判断。到底哪一个变动有好处？因为 x1、x2 现在都是0，那到底让哪一个增加有好处？是 x1 增加有好处，还是 x2 增加有好处？哪一个增加有好处？那我刚才讲过是-230跟-120，你如果回到这边式子呢，你可以看到它其实把它移项了，所以 x1、x2 都是大于等于0的，所以 x1 增加就1单位，那 z 呢就增加，虽然这边减230，可是这边移项过来，就是 z 等于230。所以每增加1单位 ，z 就增加230单位 ；x2 呢每增加1单位 ，z 呢就增加120单位。所以从它的系数呢，就可以看，到底哪一个增加有好处？所以你要看负号，因为原因是这边移项的。上个礼拜我也讲过了，如果你不写负号，就会写正号也可以的，只是差一个这边求解最佳解的时候，这边会插个负号。所以不同数有时候会用不同方式，然后我这边采用的这种方式。好，所以根据这边呢，我就来看到底哪一个非基本变数加入基底，对改善目标函数最快，我就挑最好的。你说，如果以这个问题来讲，最好是什么？我们前面代数算过嘛，所以 x1 我刚才讲过，每增加1单位它是230，x2 每增加1单位是120，所以我挑最好的，我是挑 x1 增加 ，x1 进来，所以我选择 x1 加入基底，对改善目标函数最有好处。那接下来我要决定可变动量。那可变动量是受限制式的影响，那每一个限制式呢，只有一个基本变数，所以事实上你在影响是影响什么？
影响说，我这个非基本变数加进去，我每增加1单位，那我基本变数会受到什么影响？我可能增加，也可能减少。那增加会不会碰到我的这个基本变数上限？减少呢会不会碰到这基本变数下限？如果基本变数受到影响，变动增加或减少，碰到它的上限或下限的时候，你就该停了，因为你不能超过，一超过就违反可行性了。所以其实你可以发现，其实我们在运算过程里面，限制式的变动，其实严格来讲，在计算过程里面，其实它在探讨我这个非基本变数变动对基本变数的影响。然后基本变数我要维持可行性，所以它变动呢就不能超过它的边界。所以我们根据这个来看，我们刚才讲说，我们挑 x1 230是最好的，所以呢让它来变动。然后呢，它的系数呢是0.9跟1，也就是说它每增加1单位，第一列所代表的这基本变数 s1 现在是600，它每增加1单位 s1 呢就会减少0.9。第二个限制式呢是基本变数是 s2， 也就是说 x1 呢每增加1单位 ，s2 呢会减少1单位。我们在上一次讲过，这一个里面系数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一个替换率。它每增加1单位，对基本变数会替换掉多少单位？那系数为正，其实代表就是它会减少它嘛。如果系数为负的话，代表会增加它，增加基本变数。所以这边系数为正，代表说我这个非基本变数 x1 每增加1单位，非基本变数 x1 每增加1单位会减少 s1 多少单位？那我们说 s1 现在多少？600单位，所以它增加1单位减少0.9，每增加1单位就减少0.9，现在它是600。它最多可以让它变化多少？就是600除以0.9，所以得到32000。同理，我 x1 每增加1单位 ，s2 呢会减少1单位，所以呢，现在 s2 呢有1000，所以它容许它变化成1000。所以根据这个，我最多取最小值的哈，那代表说我最多可以让它变动多少？2000。因为你如果超过2000，这个 s1 呢就变负的。不行 ，s1 呢最多只能到0。如果你超过2000呢，它会变成负的。如果大家去回想一下我之前秀的那几个图形，不是2条边界吗？你如果超过2000什么意思？超过第一条边界线，你就突破了边界线，就突破可行险区了。所以这个是最小值，所以这个也是代表 x1 最多你只能变化2000。所以当你变化到2000的时候呢 ，s1 变成0。所以 x1 我们刚才说它最有力，所以进来。然后呢，根据这个可变动量呢 ，s1 退出，因为它变成0，它碰到边界，它变成0，所以退出。所以这时候呢是 x1 进来 ，s1 退出。所以它这个呢就把它换到这个位置来。所以我们往下看，这个决定可变动量。所以这个位置呢，就是我这边要交换的地方，不是交换了，就把这 x1 换到这个位置啊，换到这个位置。所以呢，我刚才讲说，有上面知道我变动2000的时候呢 ，s1 变成0，会离开基底。所以呢，我把 x1 标到这边来，因为它变成，因为这一列决定了它最小可变动量。因为这一列呢，它的基本变数退出了，所以这一列的基本变数要换成是这新的，所以把它写成 x1。这时候呢，我回到步骤1。步骤1是什么？我重新调整。现在这新的基本变数进来了，那基本变数我们要求的是什么？它只能存在一个限制式，而且系数为1，其他为0。这跟我们代数求解意思一样的，就是把基本变数呢，新的基本变数移到等号的左边，系数为1，其他移到等号右边。其实这个动作在这表格里面是完全一模一样的。所以为什么要把它画成系数为1？很简单嘛，就是整列它整列同除以0.9。所以呢，我回到步骤1，我整列呢同除以0.9化成1，变成这样的事实。然后呢，其他列呢不能有基本变数，在我们代数运算里面是带进去取代，在矩阵里面是什么？其实就做列运算嘛。所以列运算就是我这一列呢乘上230加到目标函数，乘上-1跟加到第3列来，就可以把上下两个人把它消掉。所以呢，我分别乘上230加到第一列。乘上-1呢，加到第2列，我又把这一个呢基本变数化成它只有在这一列呢系数为1，其他为0。然后呢，其他的也会跟着变动，这个运算过程呢，它就形成新的非基本变数在目标函数的系数。现
现在非基本变数是 x2 跟 x1， 形成了这非基本变数的系数。然后呢，会形成新的基本变数，它的目前的解 x1 呢是2000，x2 呢是1000。那形成新的，在新的 iteration 的新的一次迭代的第一步之后，我整理好这个表格以后呢，接下来我要检验一下，我现在是不是目标函数的系数呢都是非基本变数？这个也是帮你作为检验的。如果你发现说，我经过检验了，我的基本变数也有系数，那就是你算错了，就是你算错了。基本变数呢，在目标函数的系数一定要为零。给我写一下啊。这些都是帮你检验呢有没有错的地方啊。这边指的是表格整理以后了哈，因为一开始的时候一开始它不是嘛，一开始最初始的表格我刚填进去的时候，它基本变数我还没有调整过，当然它目标函数有可能不是为零。我指的是表格整理后，表格整理后呢，你一定基本变数的在目标函数系数一定要为零。所以经过你运算，表格整理完了，你去 check 一下我基本变数，如果表格第一列的它系数不为零，那就是你算错了，你铁定算错了。这基本变数的目标函数系数一定要为零。那请问非基本变数呢？它一定大于零，或一定小于零，不会为零。非基本变数可否为零？系数。现在讲的是目标函数的系数。有非基本变数目标函数的系数，它可不可以为零？可以的啊，可以。它可正可负也可为零。那知道那零是什么意思？代表你这个加进来对目标函数你没有改善，你会加起来可以。可是如果比它更好，当然是加入其他的。所以这加进来可以，所以它可以为零，可以。可是基本变数呢，你经过整理以后一定要为零，这是一定要为零的。所以呢，你目标函数至少有多少？我如果考出你，请问目标函数至少多少个系数为零？至少，你至少有 m 个基本变数嘛？对，所以目标函数呢？所以目标函数的系数至少有 n 个，至少 n 个是为零，因为 n 个基本变数嘛，你也基本变数目标函数系数一定要为零，一定要为零，所以至少有 n 个。那非基本变数目标函数系数为零，有时候会称它是一个退化条件啊，就是它是一个退化条件，就是它加入也可以，不加入也可以。那加入呢，对目标函数其实是没改善的。可是你可以做解除的转换，是可以的。回到这边来看，我经过模式的整理以后，我发现目标函数呢，我们开始检验。刚才讲非基本变数，只有非基本变数的系数有值。好，现在我们开始看呢，那这个到底 x2 跟 x1
现在都是在下限0，它变化有没有好处？它增加有没有好处？那我们来看看系数呢，分别是70%跟2300%，都是为正。正的意思应该是在等号左边嘛，所以你这个来讲 x2 每增加1单位，因为它在等号左边哦。目标函数力值会怎么样？就减掉70%，因为你要移过去，知道我意思吗？因为 z 我把这写成后面应该有40啊，我用后面40来看好了。就是这个，现在70%x2，所以你 x2 你看你每增加1单位 ，z 会怎么样？因为1单位以后这个70%要移向过来，所以变成减掉70%，所以系数为正呢，反而是让目标函数是减少的。就像我们说限制式的系数如果为正的话呢，会让基本变数减少一样。所以当目标函数系数如果为正，它会让目标函数值减少。然后我现在又是求最大值，我是求最大值，所以当这两个系数都是为正的时候，代表什么意思 ？x2 跟 x1 都是增加，对目标函数有没有好处？因为它现在是0嘛，它只能增加不能减少。它增加呢，都让目标函数值变差，所以这两个非基本变数呢，增加都没有好处。就这时候呢，就是最佳解，这是最佳解。这个其实这些的过程其实跟代数求解是完全一样的哈。那我只是用表格的部分呢，再重新演练一次给大家看。那我们后续会来谈在表格里面，我求到最佳解呢，这每一个代表意义是什么？那怎么用这些资讯呢，进一步做决策的分析、决策的探讨？我们后面再来看了哈。好，接下来我们所以刚才讲说，经过这样的模式，你可以看到这边，其实基本上这两个非基本变数增加都没有好处嘛，所以呢，有目标值来判断系数负值最大的，有负的，最大的接触机理，可是目前的这系数都是为正的，所以呢，没有任何一个非基本变数增加有好处，所以呢，我们就把它，目前这个解呢就是一个最佳解。那我们再用一个例子来做说明。这例子是前面的例子啊，就是 z 呢等于5x1 加 4x2 加 3x3， 然后我们把它移向过来，移到等号左边，这边变成右端常数。那这边是限制式呢，一样加3个中值变数 x4、x5、x6， 把它换成标准式以后呢，这整个 model 呢，我把它写到这边表格里面来，这是目标函数列，这边是限制式列，那这边是右端常数。目标函数一开始右端常数是0，然后这边呢是51八。那一样初始解呢？我令原有的 x1、x2 跟 x3 呢为非基本变数，然后去解呢这3个基本变数。所以这3个基本变数呢，在原来模式里面刚好都是100，那这是0010，这0001，所以呢，它本来就形成，它只在这一列形成一个基本变数。所以这基本变数 x 加 x4，这边基本变数是 x5，这边基本变数是 x6，这段常数。所以接下来呢？这个其实基本上你已经不需要再做表格整理了啦，因为这边已经一开始就帮你整理好了。所以接下来我就要这边来看到说，那哪一个非基本变数加入基底有好处？现在非基本变数的是 x1、x2、x3、1、2、3。所以呢，我就根据目标函数来看，基本上负的，然后值最大的，负5，它为负数，值最大的，绝对值最大的，代表说我每增加1单位 ，z 呢就增加5单位。这个每增加1单位，它增加4单位，所以当然是这个最有好处，所以我选择 x1 加入。所以呢，我选择 x1 加入。那接下来呢，就有这一列这一行，对不起，这一行来决定。那 x1 由这一个目标函数负5呢，决定它加入了。好，那有限制条件呢，我来决定到底 x1 可以变动多少。那这边的系数代表什么？再讲一次，代表这个替换率。也就是说，我变动1单位，那我基本变数要替换掉几单位。所以现在呢 ，x1 每增加1单位。x4 这个基本变数要替换2单位，减少2单位。这 x5 呢要减少4单位 ，x6 呢要减少3单位，那是它的替换率。然后现在 x1、x4、x5、x6 分别是什么？5、11、8。所以呢，根据第一个式子，我每增加1单位，它现在是5单位，然后呢它会替换到2单位，每增加1单位它替换2单位，所以它可以替换多少？这是5除以2，所以就2.5。同理，这边11/4，这边是8/3，所以取最小值。所以代表说，我最多呢 ，x 呢能变动5/2单位，所以这一列呢决定了它的可变动量。所以这一列的 x 呢，因为它变动到最小，变成0，所以这基本变数呢就退出了 ，x 就退出，所以我形成一个新的基底进来 ，x1 进来，所以呢 x1 就进来了。
那大家看 x 算进来，这本来系数是2嘛，哦，所以我要化成系数为1，所以整列呢同除2，所以得到这个整列同除2，同除以2。然后呢，我们要整理表格的时候，我要把这一列的这个基本变数呢，它只存在这一列，其他要为0，所以要把它这3列的系数呢要把它消掉。所以呢，我乘上5加上来，乘上-4加下来，乘上-3加下来，做列运算。所以呢，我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式子，没问题。把这边的系数都化成为0，其他的每一列呢，同样在做列运算，跟着做列运算。那整理好了这个表格，这第2个 iteration 的第1步骤，表格整理完以后呢，我来检查一下，现在是不是只有非基本变数呢有值？那现在非基本变数是什么 ？x2、x3 跟 x4。x4 是新退出来的非基本变数，只有它们系数有值。现在基本变数呢 ，x1、x5、x6都是0，OK。接下来我就看，到底哪一个非基本变数在目前解之下，目前的解就是这个啊 ，x1 是5/2，x5 是1，x6 是1/2，其他3个变数是0。所以目前解之下，我还有没有让哪个变数非基本变数变动有好处？所以要我们从目标函数来看 ，x2 呢每增加1单位，它会减少7/2；x3 呢每增加1单位，它还有机会增加1/2，因为这边系数为度。移项过去就是让目标数值增加1/2，每增加1单位，目标数值就增加1/2单位。那 x4 呢是每增加1单位，这边就减少5/5单位。所以根据这个呢，我知道 x3 加入还有好处，所以我决定了让 x3 增加，因为它每增加1单位，我目标函数值就会增加5/2单位。所以我决定让它增加。接下来呢，那我可变动量呢 ？x1 现在是5/2，那这边是替换率，所以 x3 呢每增加1单位 ，x1 呢就会减少1/2单位。所以呢，它可以容许它变化多少？这边是现在有5/2，每增加1单位它会变到5/2，所以它可以让它变成5单位。那这个呢 ，x3 每增加1单位 ，x5 呢没影响，没影响，那它可变动量呢就不用管它，因为它没有影响，所以它不会限制到它的变化。所以0的话就不用管它。然后呢，这边也是一样，它每增加1单位，它会减少1/2单位。那 x6 目前有多少？有1/2单位。所以它最多只容许它变动多少？1单位。第一个式子容许它变动5单位。第三个式子呢？第2个式子没有影响。第3个式子呢，限制它只变动1单位。所以我们取最小值，因为我要维持可行性。因为第3个式子只要变动1单位呢，这个 x6就变成0了。所以呢，根据这个我取最小值。x6 呢降到0，所以退出 ；x3 呢加进来，所以呢把 x3 改到这个位置，所以第3列呢的基本变数改由 x3 来主导，这个位置变成是它的。那同样的，我要把它系数化为1，所以呢同乘以2化为1，然后呢我要把其他系数化成0，所以呢再取代上去化成0，得到这样一个新的事实，新的模式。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为1，其他为0。然后我们可以去检验一下目前的非基本变数，现在基本变数是153，所以153都是为0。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看非基本变数 x2、x4 跟 x6，根据它目标函数系数，我让它现在都是0嘛，我让它增加有没有好处？那我们可以发现，它现在系数都是为正的，意思是什么？意思是说，我现在每增加1单位 x2 或 x4 或者 x6，我的 z 值呢反而都会减少，因为它系数为正。所以这3个变数呢，这3个变数增加有没有好处？发现没有好处。所以目前呢，所有的非基本变数变动都没有好处了。所以这时候的解呢，就是这个问题现在就找到一个最佳解。所以它最佳解呢就是 x1 乘以2，x2 呢是0，x3 呢等于1，x4 呢是0，x5是1，x6是0，就是这样。这是达到一个最佳解。所以达到最佳解是这样。这时候基本变数就是我刚才讲的 x1、x5、x3，xn 呢是246，这边是它的，或者整理一下 x1、x2、x3 呢，这是原来我们的决胜变数嘛，分别是201，z 的目标数值是13，那这个 x、x5、x6 呢，分别是它的 stack variable 充值变数，分别是0、1。那个基本变数在目标函数的累积过程中，每一步都要对。你是说基本变数还是非基本变数？基本变数。对，在一开始的时候当然不是嘛，一开始因为我们填进去，所以基本变数看你怎么挑嘛。因为一开始我还没有挑基本变数，或者你挑基本变数，我们刚才挑的是基本变数是刚好是 stack variable，所以它目标函数刚好是0，所
如果你挑的不是的话，可能一开始不是。所以我最特别讲到说，其实一开始经过表格整理，所以表格整理就是我每一列只有一个基本变数，然后呢它系数要为1，所以就要取代。当你取代完、整理完以后的表格，你基本变数的目标函数其实一开始也是要为0，都一样，也是要为0。那其实这个表格，我在之前也讲过，在 Excel 你用 Solver， 它有一个可以让你产出 report， 就是它马来群结果 report， 或者你用 Lingo， 它可以给你这些系数的矩阵、系数的值。那从这个表格，你说，我可以看到的解是这样，你们以前大概教公数或者以前高中都有学，就求解出来就是这样，那这是最佳解。除了这以外，它这个表格还可以告诉你什么资讯，你可以从这表格得到什么样的 information 来帮助你做决策的一个报告。就这边讲的什么样的 story， 你可以从这表格来谈，到底你要讲什么故事。那从这边呢所谈的资讯呢，你有没有办法进一步提供更进一步的决策的考量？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谈的。我刚才讲说，我们回到刚才前面这个例子啊，从这边目标函数呢，我知道 x1 呢，从这个求解到最佳解呢，我知道 x1 是2000， x2 呢是1000， z 呢是46万。除了这个以外，你还可以提供什么样的一个 information？ 从这边我到底还要看到什么东西？如果说我们把这个问题视为是资源，这边有600单位资源，这边有1000单位资源。然后呢，我生产2种产品 ，X1 跟 X2。所以呢 ，X1 这个产品呢，我每生产1单位，我可以卖230块 ；X2 这种产品呢，我每生产1单位可以卖120块。然后第一种产品呢，我需要每生产1单位需要0.9单位的资源。第二种资源呢，需要1单位的资源。那第二种生产产品的 X2 呢，它每生产1单位，第一种资源需要0.5，第二种资源需要1单位。第一种资源 total 的资源限制呢是600。第二种资源的 total 限制是1000。好，我们现在来看哦，现在定义一个变数，等一下我们再来看从表格上我们怎么看到一些 information， 看到一些资源的价值。我这样谈就是说，这资源呢，到底它价值是多少？这资源会不会没价值？比如说我说到东南亚，香蕉可能根本不值钱，因为随处可发。可以到香港、到日本呢可能不一样，每个香蕉可能比苹果还贵。你看香蕉那边是有限资源。所以，当你资源有限的时候呢，它的价值就出来了，它竞争。如果资源是过剩呢，它的价值可能就趋于0，因为有剩嘛。你说我现在市场上有多余的资源剩在那边，你说我要拿我的资源来卖，人家愿不愿意跟你买？如果你要买很高的价钱，他宁可跟市场拿就好了。所以你的资源的价值相对就一直降，可能降到0。所以来看呢，我们来定一个我们称为对偶变数了啊，对偶变数。这是定义哦，这是定义。对偶变数呢，指的是资源变动一个微量单位对目标函数值的影响。所以资源就是右端常数。所以说，这右端常数呢，变动一单微量单位对目标函数值的影响，我们定义它叫做对偶变数，或者呢叫资源的边际价值。每变动一单位对目标函数值的影响，或者是讲就是资源的价格啦。虽然说资源，你比如说将来有水资源，将来你有什么土地资源，或者是排放资源、排放权的资源，那你这航权到底要卖多少才划算？就是这个东西。我这水资源到底多少钱我才划算？我在农业上呢，我这个水资源是拿来生产比较划算呢，还是拿来卖比较划算？那就看这资源的边际价值是多少。我如果拿来生产，它的价值是多少？如果卖，可以卖超过我生产的价值，那我就拿去卖，我就不要拿来生产。所以在谈这个水的转移的时候，也会跟这个有关，这都称为资源的边际价值。数学上呢，我们就称它叫对偶变数。这个为什么叫对偶变数？我们后面也会讲对偶减型法，再进一步再谈。所以呢，我们定一个变数 y1 跟 y2。y1 代表的这个第一种资源，它每变动一个微量单位对目标函数值的影响。第二个呢是每变动一个微量单位对目标函数值的影响。那请问什么叫微量单位？没有人往上举手说，老师什么叫微量单位？这个微量很有趣，什么叫微量？数学上是写 partial 代表还是叫微量，这没错数学。可是这定义到底在哪里？什么叫微量啊？